好。好，在赛前我们介绍完活动之后呢，紧接着要介绍我们今天的赛前表演嘉宾呢。这个我们在去年呢已经有相遇过了，今年又再次的相遇了，让我们掌声欢迎威利恩。嗨，大家好，我是威利恩。哇哇，真的看到李安，真的是一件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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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心的事情。Yeah, 又再次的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对，又再次来到球场。那首先呢，先请李安跟我们谈一下哦，在今年球季，因为我们去年啊来唱歌的时候，其实对都看不见球迷长什么样。对，是晚上，对，看不清大家的长相。对，那今天呢，又再次的受邀来开这个开唱表演，那是不是谈一下哇，看到大家的感觉有什么不一样？还蛮震撼的，因为刚刚其实我有提早到场，然后在上面就是。VIP 那边看大家就觉得说我自己也很兴奋，很热血沸腾。你们准备好了吗？ Woo! Yeah, let's go! Woo! 哇 ，OK， yeah. 我相信球迷朋友也跟你一样都非常非常的期待哦。还有你看他们三个也非常的期待。好期待哦，李安真的非常可爱哦。然后那第二个其实想要特别问一下哦，因为您这次这个有备而来，特别穿着这个六号的这个球衣，六号。六号是我的算幸运数字吧，就我大学的我打篮球的球衣也是六号，想说今天带来好彩头，一路六六六六六这样。OK， 好，谢谢球迷，我们今天一起六起来，耶、！Good job， 赞。好，很好。那另外呢，特别提到的是，听说您这个年底要办演唱会，但是秒杀。哦，对，12月19、20在这个台北流行音乐中心。对。好，那有机会我们也来台中吗？哦，你们愿意来吗？台中的乡亲，来，大家要不要起来，好不好？好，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威利安的魅力。因为其实去年有听过了，老实说，真的，你根本就是这个行动，这个唱片，你知道吗？就是现在的人还知道唱片是什么吗？对不起，行动的串流平台。对不起，我暴露我的年龄。OK， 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那最后呢，也是被谈到了，因为你也是这个在地的台中人。哦，对。那赛前呢，这个也要帮我们的这个在地的球队加油一下。一定呢、啊，一定啊！今天来到中信兄弟的主场，一定是我准备好歌了啦。对，我看大家在网络上面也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梗。就是带来的第一首歌，就是要害社会害怕。掌声欢迎威廉。这首歌你们会唱吗？会唱的一起唱好不好？在日出之前。还是会醒来，不在你身边的时候害怕，从此不在你左右过什么，还是会不知所措，从今以后没有我你会不会太寂寞。
在你身边的时候，从此不在你左右，或许我还是会。哇、wow, 太嗨了，我刚刚自己唱一唱觉得心跳非常非常的快，你们非常非常的热情，再次跟现场的朋友说你们表现非常好，给自己点尖叫声，谢谢。好开心。后面的朋友你们还好吗？我想说外野的朋友你们还好吗？ Hello 同一师球迷你们还好吗？有害怕到吗？ OK 很，我知道大家都 不管是哪一队球迷，过去两礼拜应该都蛮煎熬的吧，就是现在之前战况非常的焦灼，那现在终于来到冠军赛第一场，非常非常的兴奋，我自己也是。接下来要带来的是一首新歌，叫做 See You on Monday， 收录在我新专辑里面，然后就是希望大家周一的时候可以跟自己的同事亲朋好友说，周末的时候我们连赢两场啊。希望Monday送给大家。对，回去要可以开始读书了啦。那我们今天就先上到这里。好，那就准备要下课了。好，对，刚才有没有问题？Time to say goodbye for the weekend. For the weekend, you'd be on my mind to push me through the grind of the weekend. Of the weekend, don't know how I'd make it through if it wasn't me and you. The weekday's such a pleasure. If you wait, it's always better. You make every day a party from Monday to Friday.
谢。哇，好嗨好嗨，感觉你们已经，你们本来应该就已经热血沸腾了嘛，现在有在更热血沸腾吗？啊，我知道，一定要保留一下精力，我们还是稍安勿躁。我们接下来带来一首这个比较温暖的歌曲送给大家，应该很多人都听过这首歌，如果你们听过的话，会唱跟着一起唱好不好？这首歌叫做《因为爱》，送给大家。再给自己一点掌声好不好？我觉得你们都唱得非常非常好，非常棒，非常棒，非常棒。包括外野的朋友，外野的朋友，给自己一点掌声好不好？耶、yeah! ！非常棒，非常棒。相信大家都已经暖身起来了，然后很开心今天可以来这边，回到不只是我的主场，也是中信兄弟的主场，然后唱歌给大家听。相信大家应该已经暖起来啊、接下来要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那不瞒大家讲，其实。我的很多
我的就是很多朋友看到说，哎、欸，我要来唱，大家都非常非常的兴奋。然后我的很多的象迷朋友就跟我说，希望今天打到九局上半就可以结束回家了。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然后祝福我们九局上半就直接回家，好不好？女孩送给大家。女孩，你们会唱吗？会唱的一起唱好不好？一而再，再而再，三而再的错怪，到底你要什么姿态，才不会显得我在失怀？不闪闪着不来，因为我也曾经站在门外，为了你上山下海，为了你掏空口袋，满足你眼神里的声，为了你不敢懈怠，再累也伪装起来，为了你眼神里的崇拜，一起来。你爱我的不是因为你的爱，你学会忍耐，为你坏习惯我都伤害，所以学会溺爱，一而再，再而再，三而再的错怪。双手借给我好不好？你还需要我的胸怀，你还一样是我的女孩。只是我还需要你对我依赖。最后一次，起来。离开我的故事，因为你而展开，为你学会忍耐，为你坏习惯我都改。爱爱离开，不想看你受一样的伤害，所以学会溺爱，一而再，再而再，三而再的错怪。既然让我不想那么快和你分开，我想玩一个东西，我的手指到哪，我就要听到尖叫声，来尖叫声。尖叫声，外野的朋友。
是你真正要的，请原谅我不想要那么快就和你忠心相依分开。谢谢我们今天的台上的嘉宾威利安，谢谢。